传奇坦克 T-34的战斗力究竟有多强？即使炮管子被战火给干完，开起来也是摇头尾巴晃。但面对美军飞虎队大白鲨的战机挑衅，北朝鲜新兵栓子却丝毫不惧，仅用高射机枪一梭梭子弹，瞬间将瘪头子的妹妹机打得直冒黑烟。眼瞅着对方战机迫降至地面，栓子当即驾驶 T-34坦克冲了过去。一时间，大白鲨在前面撒丫子撩机，而 T-34则在机后定紧追不舍。为了防止美军飞行员驾驶飞机趁机逃脱，栓子瞅准时机，操纵炮管照着敌机尾翼，就是一顿扑刺。就这么式儿，大白鲨被打了一个猛子扎在地上，而栓子则驾驶 T-34坦克紧随其后追了上去。半个月前，刚入伍的栓子被紧急征召担任坦克车队的机枪手。当驾驶员得知他精通机械，于是便开始教栓子学习驾驶坦克。然而，面对全军只此一辆的铁疙瘩，驾驶员也是一脸懵逼，随手扑哧一锤下去，坦克就噗噗噗冒起了黑烟烟，直接坏在了半道，顿时给车长气嘚了，立马下令原地维修坦克。不料就在这时，美军飞虎队就突然来袭，照着朝鲜地面部队就是一顿狂轰乱炸。栓子被吓得急忙撒丫子就躲避，很快轰炸结束。看着地上奄奄一息的车长，第一次经历战火的栓子被吓懵逼了，而车长却撑着最后一口气儿嘱咐栓子。说罢，车长就俩腿一蹬，当场嗝屁。没等栓子回过神来，这时美军战斗机再次从头顶盘旋而过，栓子抬头一瞅，急忙撒丫子找地儿躲避，结果半道上脚下一个没留神，直接绊倒，重重摔在了地上。正当他准备起身返回营地时，突然草丛里传来了无线电的声响，栓子赶忙探出个小脑瓜懒查看，没成想并意外的发现一份印有韩文的绝密文件。确定四周无人之后，栓子赶忙拿起文件撒丫子往后方营地撤离。经过大概2个来点的长途跋涉，栓子发现自己一直在原地转圈圈。情急之下，他随手抛起臂步枪往地上一扔，随即便朝着枪口指的方向跑去。可没成想，刚从树林里钻出来，就撞上了一名落单的南韩老兵思密达。眼瞅着对方是他妈敌军，俩人当即趴在地上寻找掩体，紧接着举枪朝对方的位置 bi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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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一通乱扫。等清空了弹夹，栓子随手掏出个雷子，悠的一下朝思密达扔了过来，吓得思密达急忙趴在一旁躲避。然而等了老半天却不见响动，思密达定睛一瞅，这他妈发现雷子的保险销压根没拔，于是他立马起身，呜呜喳喳的冲着栓子追了过来。眼瞅着对方越跑越远，思密达当即便架起了手中的步枪，透过准星将其锁定之后，老兵正要扣下扳机一枪干死对方，可没成想新兵却摇头晃脑，一路小跑开启了蛇皮 S 走位。这一招属实让思密达乱了阵脚，根本无法锁定对方。眼瞅着栓子径直朝树林钻了进去，无奈思密达只好紧随其后的追了过来，结果却发现草丛里藏着一辆 T-34坦克，顿时给他妈思密达吓尿了。然而趴在地上等他妈半天，看坦克始终没有响动，于是思密达喵圈的摸过来查看。而此时栓子也正透过观察孔四处观察，确定没有敌军的身影，他顿时高兴嘚了，当即便准备打开舱门逃走。可没成想，刚一呲盖一下打开舱盖，就发现思密达正堵在舱口，吓得栓子立马使出吃奶奶的劲儿，使劲将舱门关上。思密达见状气嘚了，随即便用枪托咚啊咚啊咚啊试图砸门，把这个舱盖给砸开。眼瞅着逃是逃不了，于是栓子着急忙慌的拉动了驾驶杆，随着手忙脚乱的移动捣鼓，竟然成功将 T-34启动。听着脚下突然响起的轰鸣声，顿时给思密达吓完巴了，他紧忙跳下坦克躲避。然而看着铁疙瘩只出声是一动不动，思密达随手掏出个雷子，溜的一下朝坦克底盘扔了过来。没成想千钧一发之际，栓子照着手刹噗呲一锤下去，坦克随即启动，成功躲开了雷子的致命一击。眼瞅着坦克加速驶离，思密达这才反应过来，啊西巴龙雷啊，酷点啊，这小子是他妈要跑路啊！随即便一路小跑撒丫子追了上来。为了逼停坦克，夺回丢失的绝密文件，思密达这边是边跑边朝坦克后定开枪射击。但面对动力强劲的 T-34，两条腿的思密达肯定是跑不过。很快，栓子将坦克驶进了居民区。由于道上地形复杂，被堵得严严实实，搞得栓子一路跌跌撞撞，压根找不到出路。无奈，他只好钻出机舱，用手比划着丈量宽度，尝试通过障碍。不料就在这时，思密达径直追了过来，抄起步枪对着坦克 biu 就是一枪，吓得栓子麻溜关上舱门，抱头躲避。听着舱外不断传来的枪响，栓子瞬间意识到，疼不的球啊！我怕啥呀？我他妈开的是坦克啊！于是随即射出了一发炮弹，没成想炮弹压根没伤到思密达分毫，而是歪打正着，不偏不倚的落在了南韩的炮兵阵地里。紧接着栓子再次装填了一发炮弹，随着砰的一声巨响，炮弹依旧是稳稳当当的落在了南韩的阵地。这架势直接把南韩的将领给轰懵逼了啊！西巴狼给啊，这他妈到底是哪打来的啊？眼瞅着对方2发炮弹都他妈朝天上打去，思密达断定这小子压根不会使炮，于是随即扛起地上的514式火箭筒，试图跟栓子的坦克对射。随着俩人同时按动发射键，炮弹随即滑膛而出。
等被红迷灯的坦克兵醒来后，赶忙打着灯，把舱盖开了条缝，查看外面的情况，确定敌人已经撤离之后，栓子麻溜的开着炮管子被干歪的坦克6号。就这么式，经过一夜的逃亡后，栓子举枪从观察口探出小脑瓜篮，确定四周无人之后，麻溜的跳下坦克，搁路边嘘嘘，嘿嘿。结果一回头就发现炮管子轰歪了嘚儿的，顿时栓子心疼完了，完了，那全军就这么一辆宝贝嘎的，这不扯犊子吗啦？栓子赶紧找了个木棍，照着炮管子敲敲打打，试图将炮管子恢复原状。结果经过半个来点的尝试，却依旧没有任何变化。于是栓子随即驾驶坦克找南韩老兵复仇。然而没开出多远，栓子透过观察孔发现了一名举着友军国旗的士兵倒在地上，于是便着急忙慌的跑过去帮忙。不料对方却突然拿起枪对准他的小脑瓜篮。哥，我是友军，谁他妈跟你是友军？老实人民的，在动官，崩死你们的！为了尽快找回丢失的绝密文件，思密达押着栓子坐进坦克。经过再三逼问之后，得知栓子将绝密文件藏在树林里，于是便逼迫栓子驾驶坦克前去寻找。然而刚走到半道上，天空突然冒出了一架美军飞虎队大白鲨战机，思密达定睛一瞅，发现是友军，于是便呜的一下钻出舱门，挥动自己手里的国旗向对方示意。然而飞行员愣是啥也没看着，果断朝坦克发起了袭击。这架势顿时给思密达吓嘚了，呜的一下直接从坦克上滑落。而与此同时，栓子也透过观察孔发现妹妹机的涂装和前几天袭击自己部队的一毛一样，一时间国仇家恨涌上心头。于是栓子立马架起机枪，照着飞机一顿。顷刻间，敌机机翼被打得冒黑烟，迫降在地上。栓子见状，立马驾驶坦克冲了过来。眼瞅着再不想招，飞机都他妈要逃走了。情急之下，栓子立刻挥动炮管，照着飞机尾翼，3两下将其撞个稀碎。就这么式，刚抬轮的飞机又老实的落在地面，而栓子则咬紧机后腚，一路狂飙紧追。殊不知，不远处的桥面已经被战火炸个稀碎。然而，栓子坐在坦克里有盲区，根本看不到。思密达赶紧驾驶着牛车直奔坦克追了过来。紧接着，瞅准时机，纵身一跃，跳上车顶，大喊着提醒驾驶舱内的栓子，搁他们喊半天，看坦克丝毫没有减速的意思。危急关头，思密达一把拉开坦克上的履带自救幕。此时，栓子透过观察口发现飞机突然坠下大桥，于是紧忙踩死刹车。好在有惊无险，坦克在断桥边及时停了下来。栓子见状，急忙拉动钢绳，试图把铁疙瘩拉上来。可死他妈半天劲，坦克纹丝未动。无奈，俩人只好找附近的村民来帮忙。随着众人齐心协力高喊号子，重达30吨的坦克被缓缓拉了上来。事后，栓子将思密达丢失的绝密文件物归原主，并冒死将其送到了韩军地盘上。经过几天的相处，此时他们早已经忘了彼此之间的恩怨。为了给对方留个念想，俩人互相交换了信物。然而就在两个人依依不舍准备分离之时，万没想到栓子的坦克已经被南韩炮兵阵地锁定。只见砰砰砰砰，一砰砰是几发炮弹精准打击，瞬间栓子就被整个浪炸飞40来米远。思密达见状，顶着炮火拼了命的返回，但已经为时已晚。看到栓子倒在这血泊之中死不瞑目，思密达瞬间想起两人刚才推心置腹的交流。最终，思密达将栓子的遗体放上牛车，眼含热泪送自己的患难之交缓缓离去。